现在市面上通用主流的这款10AT，10万公里左右就会出现异响，其主要原因是它变速箱前面这个部分有一套齿轮，这个设计师为了降噪，把这个齿轮的接触面设计成了斜齿。这个斜齿虽然降噪了，但是它有一个缺陷，会有一个横向推的力，再加上这个轴承的弹珠比较小，内壁还比较薄，时间长了一推就容易把这个轴承推碎了。碎了之后呢，就会出现异响。由于这个车型比较新市面上还没有单独的配件提供，你只能花大几千块钱买这一个油泵总成，还都是拆车的。如果说点儿好你可能跑个几万公里再坏；如果说点儿不好可能装上就会有问题，或者是说花个几万块钱换个新的变速箱。难道就因为这个齿轮的问题就得换个变速箱吗？我们针对这个问题点对点升级了这个配件。它原先不是斜齿有推力吗？我们把它这个结构设计成了直齿。它这个直齿不管咋工作，它都是一个横向的力，就像这样，看咋转，这个齿都不带往上来、往上拱的，这个轴承也就没那么容易坏了。然后从这个材料上，之前这个齿是用的45号钢，然后我们选用的这个材料说比它这个加强了，更硬、更耐磨。然后这个轴承的这个过硬量吧，也都是设计的比之前稍微紧了么一丝。包括这个轴承都已经选了3批了，选的是最耐用的。这2个轴承转一下就能比较出来，这个轴承就更丝滑。如果你开的也是这个通用10AT不管你是能正常开的，还是说已经坏了的，还是说对它原先这个设计结构有缺陷，想预防性维修的，都可以过来找我。江浙沪附近我们有实体门店，可以上门帮你安装。500公里以内的，我可以开车上门帮你弄好；超过500公里的也没问题。总之，这个通用这个10AT10万公里左右出现异响的问题，必须搞定它。然后再告诉你们个事儿头3台车有福利，有需要的联系我。